最近，生活在俄勒冈州波特兰市的一名华裔陈先生，遇到一件做梦可能都想不到的糟心事儿。众所周知，警察是我们生活中最值得信赖的角色之一，有困难找警察，基本是我们生活的常识。可就是这位陈先生，在遇到紧急情况后，不仅没得到警察的帮助，反倒差点送上了自己的生命。此事一经爆出，可以说是在美国引起轩然大波。我们来看看到底是什么情况。上周五晚间，这位陈先生走出自己的公寓时，发现车被偷了。随后，他通过装在车上的 GPS 找到了自己被偷车辆的位置，随即拨打911报警，希望警方来帮助自己要回失窃的车辆，同时将窃贼绳之以法。结果匪夷所思的事就发生了，警察赶到后和陈先生一起到达了被偷汽车的位置，但是警察转了一圈，似乎并没有帮陈先生取回爱车的想法，而是转身就走了，扔下陈先生一人在窃贼藏车的现场。果不其然，警察前脚刚走，被惊动的偷车贼就现身了，对着陈先生连开数枪，直接将其击倒在地。陈先生的朋友和家人说，他最终被送往医院，伤势非常严重，差点就命丧歹徒的枪下。目前，陈先生指控波特兰警察没有理会他被偷车的案件，而是漠然地离开了他被盗汽车的现场。陈先生说，就是因为警察无视离开，导致偷车的嫌疑人更加放肆地从公寓楼出来，连开数枪企图打死他。究竟是谁在开枪？为什么开枪？有几个人参与？警察对此是一无所知。到目前为止，警方仍在调查，没有对案件的细节发表评论，关于警察离开现场的原因的细节也尚未公布。这样的敷衍让当地华人非常的愤怒。受害人的朋友艾沃德陈表示，这已经是陈先生一家一周以内第二次被偷车了。陈先生差点丧命后，他的妻子和儿子表示不敢居住在家中，而陈先生至今仍重伤在医院治疗。艾沃德陈说，我们只想向警察局了解信息，到底当天发生了什么，并希望警方能够通过调查找出发生这种情况的原因。陈先生律师 Simon 王说，他一定要弄清楚为什么他的当事人在打电话报警汽车被盗后还差点丧命。律师强调说，陈先生被歹徒击中了好几次，他能活着都是幸运，我们还是期待着与警方合作，努力推进这项调查。事件发生后，波特兰地区的华裔社区也为此发声。俄勒冈州华人社区慈善协会会长 Neil 李说，我们需要警察局和城市能听到我们的声音，整个社区都觉得自己被忽视了，我们需要保证和安抚，我们需要知道警察局和城市是关心华人社区的，关心亚洲社区的。最终在各方的压力下，波特兰警方终于做出了姗姗来迟的回应，不过在小编看来也是一番冠冕堂皇的空话，大概意思就是由于社区安全小组正在进行调查，所以我们不能提供具体的细节，但请放心，波特兰警察局会遵循我们的组织价值观，即诚信、同情、问责、尊重、卓越和服务。大家说，就这样的声明真的能够平息已经被点燃的舆论吗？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请关注、点赞并分享，下载 APP 解锁更多功能，我们下期再见哦。